没什么事在家，然后早上也有拍照，所以化了个妆。然后就是在翻看我今天拍的照片，有一张就显得我的头发特别黄，就像染了一样。然后我就突发奇想，我说要不我就去染个稍微浅一点的棕色吧。就是我以前就是做这种事情之前会想特别多，但是我现在想就试试吧。然后如果不喜欢再染回来就好了嘛。从决定到出门只花了5分钟的时间，就是我向来都是那种一旦做了决定就动得特别快。最后再记录一下原本头发的颜色吧。好多选择呀！我的家人们，这个是我选的。那有好多就是叫一样名字，就是这个 shade 都叫 light ash brown， 但是这一款它是说专门为原本发色是深头发，然后把它弄浅的来设计的，对，所以应该会比较适合。其实我感觉都差不多。然后换上了一件不怕搞脏的衣服，然后把耳环摘一下。你们看，其实我头发本身就有点浅了，我也不想要特别浅，但是我也不想要就是完全没变化，你懂我意思吧？哎呀，好臭啊，有皮蛋味。我还在给自己挤奶油。哎呀，凉散散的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弄好了。但是我有点就是不祥的预感，因为涂上去有一种颜色很黑的样子，就是好像都没有把头发弄浅，然后有一种那种酒红紫色，不知道。Oh my god！ 我现在刚吹好，有点被震惊到了，就是这个我没有想到这么浅，虽然这是我想要的，而且不是特别浅，果然就是头顶有点就是所谓的爆顶吧，就是有点头顶比下面浅，看起来。而且我现在眉毛有点突兀，我准备就是用剩余那点把眉毛也染。正常一点的光线下就看着要好一点，不知道为什么在厕所里看着特别黄。这还是冷灰棕，哪里冷了？好吧，就是这样看有点冷。现在把眉毛上有一点眉胶，我擦掉。我的妈呀，就用手吧，一会儿洗掉就好了。距离我染发已经过去了2天，然后头2天真的非常艰难，就是我完全有点无法接受，就是看不习惯。但是呢，今天我渐渐的开始就是可以习惯了。前2天说实话都有点抑郁了，就是会感觉一起床看到自己，特别是没有化妆的时候配这个发色，真的是有点惨不忍睹。但是今天呢，我就准备出门。然后带小狗去一下公园，然后顺便，自从我入了那个蓝牙的按钮之后，我就经常会自己给自己拍照，所以，我觉得就是出门去拍点照片，然后特别是在阳光下，我的心情会变得好一些，然后我也会更喜欢我的头发一些。准备带一个毯子、支架，这个蓝牙的按钮，然后耳机。尿上了已经。今天的云好美啊！感觉它晒太阳好开心啊！做一下晚饭吧，然后我刚去超市买了这个麻辣烫调味料，所以我准备做个麻辣烫吧。好啦，配菜都切好了，
芝麻酱卸开了。哇哦！本来想多加点奶的，这都放不下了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下雨天，然后天整个是很阴的，但是我会觉得这种天气特别有做事情的动力，所以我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先把衣服啥的洗了，泡了一杯热热的茶。今天任务呢，主要是在家剪视频，然后还要出去买点食材，然后还有一件比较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我和我妈准备4月份去西班牙旅游，所以我得把我签证的事情解决一下，所以我现在就来把该弄的弄了，然后一会儿出去买菜的时候正好就可以打印一下。为什么在我出门的这一瞬间就下大了呢？大家早上好，我刚起床，然后不是下雨吗？这2天猜怎么着？停电了，然后卫生间里面又没有窗户，所以就是漆麻黑一片。但是我现在今天要去办签证，所以还不知道会不会有影响。所以我现在先点个蜡烛，然后先洗漱一下吧。这个雨真的不算什么，我是武汉人嘛，所以从小到大武汉经常发洪水，然后就是街上都被淹那种，比这个严重多了。但是洛杉矶是1年下不了1次雨的，稍微下点雨就是这个城市就有点扛不住了。我们手机还会收到安博警报，就是告诉我们不要出门，有生命危险。化了一个很淡的妆，就涂了点遮瑕，然后腮红。我实在是看不清这个光线。哎，我刚还是用手机的那个手电筒打着拍的。出门了，我现在只希望领事馆那里不要关掉吧。其实真的没有多大雨。刚停好车，然后现在走过去，提前到了半个小时后，就是怕找不到车位，我的文件在我怀里紧紧抱着。